这个多韭菜怎么这么肥在这里10来天呢，10来天就又长高了。你瞧这个么路，这个么你瞧没瞧？你就多粗哈，这么正粗，那个是咱夹了来。都是咱家的叫来后来。都是你这怎么就这一做的就正？那边那个韭菜肯定那儿缝多是原什么的我。啊，一个是有缝的吧？就这个，就是哈哈，你就是。叫韭菜不是吃扁食的吗？吃扁食的。吃什么馅儿的？鸡蛋放条，没人干火腿，有火腿，没有泡沫儿嘛，顶张门儿。别拿门了。冷的了，这个把汤都冻下。没了点了个啊。没了点味儿就没了水了，给它水。咱有萝卜丝，俺觉得萝卜丝儿扁食就可好吃了。白萝卜儿。啊，白萝卜丝儿就可好吃了。白萝卜丝老吃东西不来。白萝卜丝。你长鸡蛋、长火腿、粉条、韭菜。啊，这个还来的。粉条你还长多来，少长点就行。多少个吃？你爹没在叫了你？去哪儿？你得去城市，城市瞧见谁了？坟儿上有个人去瞧。上午回来。上午回来。包饺子吧。饺子不是？火腿。弄我看一瞧，哎，把它弄。来给弄开。去给搅拢味儿。去给搅拢肥了。去把大屋的肥吧。去吧，去搅拢去里屋的肥吧。去吧，你我继母那儿来去摆吧。里屋的。去吧。去吧。快去咱里屋里边不冷，快。去成了都。都去成了。都去成了。啊。这个少不少？这个。不少，你好几样东西来，还有韭菜。长到这里边儿，来，还是长这里边儿搅搅。啊，都长到这里头就不要长有五角的，你长炒鸡蛋长了那些。这个有不少。你要长得有多少就可到有。这个不切。下来，地里的泡的这个韭菜呢，不是买的我。你瞧这个牙齿就生，那天泡的俺东家那个就是牙齿强。头个就是买的准儿。俺瞧的是什么这少的。不少，这个还不够咱吃嘞。拜拜。好。今儿唱下他回去看。俺回啊。回来就你就在这飞吧龙。你跟我过来。啊？你过来。你也走来。啊，我走了。一张放韭菜就晓得，还有红火腿、鸡蛋，你瞧这个牙齿多好。乌鸦的是。可好。这个就是就好的人。可香了嘞，吃的。有啥了？没有了。蒸下煮蛋是到底是蒸的下馅儿还是煮的下馅儿？煮就要打的。煮就要打的，蒸就要下。蒸下煮蛋。什么原因？咋不知道？煮结了核了嘛，蒸了不结核。知道原什么？原因没有？早上馅儿。这个就上点心。可得到。可得到。俺有一道，俺就给你姐姐想的，你姐姐还小了，俺就媳妇，你催平小一份了，你去把它韭菜嘛，你得叫整点都个，俺就吃你吃了我吃了6，你姐姐吃了1个馍就饱了，把韭菜给鸡蛋。薯边是还是切馅儿的，你口子比啥包子哈都。有边是捏的馅儿哈，薯边是你就是切馅儿的，捏的馅儿我就包上。后可能干不了。我给他光拌，要了水就行。这叫做后人，这叫。不是这个面性好了，干都烤干了呀。现在皮儿多，干多，干有硬啊。你也得早泡熟，可没有意思的。啊，你这方面是有的事你也知道哈。我和他们家2年底的在就。血儿不少，卡包啊。卡上2一口，啊。哟，这个天你冷的正好嘛，俺就是就前天是个5月5数，可热的了，我天！完了咱推的门上在后夹着去后头瞧嘛，说我喝鸭味凉快了吧？他说推上去门上去。你这个天气越来越不正常了，就不稳你。啊，你去那儿就俺正冷了嘛，你这个冷的就冷的很子了都。啥时学了你？你要到咱这儿吧，就到那郊游的了。啥时学了咱这离啥时不远，不是天气冷了你。4月了呀。你就在这，你都来吧哈，你就在这吃饭嘛。我爸。啊？
走来啊！你去西部跑到这儿？你去西部野娃这个搁哪飞？今天孩子该救了，哪儿也不能去啊。这个天嘛，温度冷的时这行。这儿不够吃吗？不是再小。不够吃。你看头天吃了一次吃野娃来你。他这个天屋子没了啥了哈，光吃到高速路了。那什么饭？饺子。吃不吃？那种饺子。啊？那种饺子。什么？好吃的饺子吧？回去吃吧，回去吃吧。哟，冷死了！爸们就在这个小屋里不冷。不吃啊？不吃那看好吃不这么行？你看看。哎。这个天冷了啊，吃点子大酱啊，或者吃火锅。偶尔就在饺子呢，省事。啊，吃火锅。饺子没几天，不用一星期就长出来了。本来你小时候就爱吃酥馅儿。我也吃酥馅儿。这个雪反正甜都不来，这可香了的。我现在吃啥吃吧吃？好吃。我你爱吃酥馅儿吧？你看我还以为你光爱吃油馅儿。这个里头有好吃嘛？吃饭咱就我跟你去留印象的去这个上面锅边就调口啊。我有一天我一辈子肯吃边子呢。有点好吃。饭面就你。这个饭咋办？那不。只要拿出去了就省力了，也不用炒菜。这个雪快，可香了。你看嘛，可比我小时候吃的快。